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金门国家公园解说客黄子娟，欢迎大家到823战史馆来。民国47年8月23号，中共对金门施以全面炮击，揭开了823炮战的序幕。这场战役不仅影响了海峡两岸的关系，也挑起了1950年代冷战时期民主跟共产阵营对立的国际危机。现在我们就进来823战史馆解说这场战役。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呢，以美国为首的民主阵营跟以苏联为首的共产阵营双方对立。那在这个冷战期间，美国为了防堵共产势力的扩张呢，建立了一个西太平洋防御阵线，而台湾就在这个阵线的中央，而金门跟马祖呢就是最前线。美国一方面提供台湾防卫性武器，一方面呢派第七舰队在台湾海峡巡防，他也要求台湾不能发生战争。那中共就利用美国这个要求呢，对金门进行炮击。金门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将战备工事地下化，因为金门孤悬海上，无处可退。那刚好金门的地质呢，又是花岗岩跟花岗片麻岩，正适合开挖坑道，把战备工事地下化。所以从民国45年开始呢，就开挖了很多的坑道，把战备工事永久的藏于地下。民国47年8月23号下午6点30分，中共的第一群炮呢，就袭击了金门防卫司令部。当时准备在翠谷餐厅用餐的三位副司令官在炮火中丧生，揭开了823炮战的序幕。中共炮火的目标指向太武山各指挥所，还有廖罗滩头跟金门机场，他就是企图想要切断金门的海空运补，以封锁金门，所以运补成为炮战期间胜负的关键。经过44天的炮击，由于美国援助的8寸榴弹炮粉碎了中共封锁金门的计划，改采单打双不打的方式，延续20年的炮击金门，使金门承受了97万余发的炮弹，也长期处于备战状态。在那一段烽火岁月里面，居民不断地从事工事地下化。在前面所看到的这座山里挖的宅山坑道，就是为了离岛运补跟登陆作战所开挖的小艇坑道。宅山坑道是从民国52年开始开挖，经过了3年时间而完成的。这个水道的部分呢，是一个 A 字形的水道，总长有357公尺，宽11公尺，高8公尺。水道呢通向海，可以进行离岛的运补工作。民国75年因为战争结束而废弃，86年交给金门国家公园管理处来经营管理，而保留了这一个战役史迹。